辛苦了，到现在还没下班。我不给你们加号就行了呀，我限号限25号，我老早好下班。是吗？我们下面有个主任餐厅，菜还不错，我从来吃不上。说我爱人在我们科住院，然后我顺便看了一下。最早是挂的周医生的，然后看了以后，他不是做了一些检查嘛，在这里。检查以后，他建议我第二天，他说你挂个专家号，我也不知道挂谁，就挂了一个 B 主任的，就是给我看过以后，他建议我今天挂你的号，正好我昨天一看，啥不舒服啊？告诉我。这个位置长期不舒服，也说不上，有时候疼，经常性的泌尿系统感染。你尿慢不慢？说这个也做了，昨天有漏尿吗 ？B 主任让我做了一个有没有漏尿？告诉我一下。漏尿少，就是咳嗽会漏吗？很厉害的时候可能。很厉害的时候会有点漏的。尿里面有东西掉出来吗？没有，没有。昨天查的有那个尿路感染。感染就会这样的呀。然后还有肾积水。超声不准的，这个如果你一定要诊断，要靠 CT。理解我意思。对，我就昨天说那个 B 主任说 CT 要预约，加强 CT 要预约。你别说，你还真是有点多的。你要做一下 CT 的。两个肾离都分离的，但是正常人一般是10。对呀。你约一下好了，我这里也有做的价值的，一般是明天好像，一般是你就近做可以的，真的。因为你想明天你做上还要再等2天报告，3次4检，如果你不是上海的，是回当地做呀。在当地。对，我觉得当地是可以的，没问题的。我也不说你一定要在这边做，但是你有身上有点问题，正常结合系统对吧？你比正常结合系统要宽一点。但是呢，话讲回来，有人就长那个样子，就是姚明长得很高，你这个肾就长得比别人胖。我每年都体检，就这才发现。这个 B 超不准，一定是看 CT 的。我 CT 在家也做了，在家要做 CT 造影，跟那个不一样的。哦，这个也是正常的。你小便多，我会用药给你治疗一下的。我跟你讲，那个 CT 很简单的，你这个我就可能放在这个里面啊。CT 你做这个就叫 CTU。加强 CT。不是 CT 的尿路造影，它的标准名称叫 CT 尿路造影。你做这个。那我们当地有没有这个？有。在当地我去看，他怎么没让我做呢？应该要做的，你结合系统有分离的17，两个都有点多，而且要么我就在这做，就是这个。有中途。长期就是9月份体检的时候，这个肾积水还没有那么多。而且呢，你膀胱功能是好的，有人是膀胱功能不好造成肾积水，但是你恰恰是好的，所以可能不是单的下面的问题，所以为什么要做下面检查，懂我意思？所以这种病呢，你说也好看也难看，不是太好看。不是太好看。那当然了，你凭症状有时候很难判断疾病的，真的。很多人觉得，哎，我这个症状，你告诉我啥病？你说诊断是吧？对啊，诊断就很难了。治疗是另外一个。你什么都搞不清楚，我怎么治疗了？你说对吧？那不乱来嘛，那个不行，对吧？对呀。不能乱来。你就说心情我可以理解，哎，我这会开个什么药，那么把药把病吃上就好了。但是问题是，你要查出原因。就是你连什么原因都不知道，那我在他瞎折腾瞎扑腾是个啥事儿嘛？对不对？说白了，如果你都好的，我都不让你做。但是问题你确实有问题。但是有一点我想帮你查的是盆底的问题。不过你因为全自费的，我你用了，我用了。那行，那你这样好吧？明天下午如果你在的话，你去做个盆底超声，因为有人盆底不好，也会这个地方痛的，也有的，但不多，所以我会帮做个盆底超声看一下。盆底超声我也给你约一下，然后怎么约我到时候给你一规的说一下。好。稍微流程有点复杂，我先跟你说一下啊，这个但是也不复杂，但是我跟你说清楚就行。我相信您搞得明白。待会儿呢去机器上付钱，机器上面付钱。那个我知道。机器上付钱之后呢，您记住啊。盆底超声我们这边做的最好的医生，他是明天下午。您待会儿在自主挂号机上挂一个，明天下午有一个叫超声科，盆底病专病门诊，这个医生姓唐。你挂上他的号，然后他会直接显示时间的，你到时候去做就行，好吧？做不在这里，在3号楼4楼。3楼4楼在哪里？就撞到对面这个地方。坐上你报告就拿上。这个是后天下午做啊，是后天下午做在哪一个位置呢？12号楼就马路对面有个急诊室，急诊室地下1楼。在急诊那个。这个是要做 CT 的，用了2个药，其中一个是泻药，泻药是啥呢？泻药是这个，我看看哦，你是下午，你中午别吃饭。今天中午不吃饭是吧？不是，那天礼拜5的中午别吃饭。礼拜5。这个泻药呢，你周4晚上泡茶，喝掉1000毫升茶，然后它肚子会慢慢把大便解干净了，就可以，不会拉得很厉害。然后还有2支要做 CT 要用的，你到时候带去就行，好吧？那个药现在不好拿是吧？对，泻药不，你要拿上的。然后拿上这个泻药，你明天晚上要吃。明天要吃。对吧？泻干净就行，好吧？这2个检查做好，说到底，有没有问题都知道，不就好了吗？不要今天怀疑这个，明天怀疑那个，那这个没法过日子。对，好不好？对，好的。行，那就这样。做过以后。做过之后来下周来找我。